大家好，你大美哥来了。今天是2024年7月21日，我们看看健美健身圈有什么大事。首先，我们关注一下芝加哥职业棒这场比赛引起了很多关注和争议。那么今天我们就要说说传统健美这块。芝加哥这场比赛主裁是史蒂文，对这个人呢，咱们并不陌生，他是伊森麦卡族里人，同时他也是辅佐职业联盟副总裁泰勒的重臣。去年在日本职业棒那严肃的表情，我们就知道他来者不善。而上星期程一山参加的温哥华职业棒裁判不是他，而是加拿大形体联盟主席老先生叫罗恩。上台颁奖的时候，我们经常会看到他的身影。两名老炮，实际上职业联盟呢，对加拿大来说，他不敢得罪这位罗朗老先生。我们知道，在温哥华职业棒，有一些运动员也直接参加了芝加哥职业棒。哎，两名裁判的判决标准，我认为是不一样。两个人服不服？我觉得不服。那史蒂文说：“你来美国就得按我这规矩，我是奥赛主裁。”而加拿大老炮也不客气：“你来到我这儿，你就得听我的。为什么？我和你爸的。”怎么他爸就出来了？原来加拿大是乔韦德的兄弟本韦德的居住所在地。我们知道现代健美之父两个人韦德兄弟可不就是他爸，所以我们会看到温哥华的一些运动员跑到芝加哥去，他名次有点不对劲了。简单两个字，这名次有点抽风。上往下，温哥华职业破第六名这边变成了死，而去年多伦多职业破的冠军啊菲尔克拉哈他取得了13，李承泽加利福尼亚破第6，在这边他取得了第15。截止到目前，李承泽心里很郁闷啊，这到底咋回事儿？是吗？你啊，这个。再看莫斯塔法，去年多伦多亚军，温哥华职业破冠军，而今年来了个第8，这可是埃及除了大拉米之外的健体肉量第一人。再看严守明，那去年可是第4、第3的成绩，而且今年状态不差，怎么来了个第9呢？那么由于这个结果呢太出人意料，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和质疑。怎么回事？有的观众是很气愤，我操啊，咋了？啊，针对这种质疑，职业联盟还能不能挺住？难道还是靠啊泰勒过两天马后靠了 get ball 的分析视频吗？这次比赛，埃及小将和乌克兰大将啊，这次脱颖而出，一举拿下了冠军和亚军。很多人没有想到，哪儿冒出埃及健美第3人？那小伙子哪儿来的？是大拉米的儿子吗？显然他不是。而乌克兰大将一个特点，网上挺牛逼，一参赛就拉稀。而这次比赛他没拉稀，在颁奖的时候，我心里是非常难受。中国健美大将严守明竟然没在其中啊！按说严守明这个状态至少能进前6，一会儿我们再进行详细的分析。结果这埃及小伙子他取得了冠军。其实这埃及这小伙子没参加过几场比赛，2024拿到冠军，2023参加了一场比赛，2年2场比赛，这脸都没混熟呢。我再一看他整个社交媒体的简介，大家也发现了下面有2个品牌。再看他社交媒体里的照片和内容，心里基本上有所判断了，一个是著名的器械品牌，而另一个就是奥赛冠军的教练，谁呀？哈尼。这个器械品牌前一段时间呢，和职业联盟和奥赛联系非常紧。奥赛大教练哈尼，那咱们就更不用说了啊！小伙子名不经传，在第二面竟然直通了奥赛，对他来说没有混脸熟的概念。所以说，芝加哥这个地方，你别看它是一个中业重镇，它的水很深呐。而严守明在赛后对于第9名的成绩表示自己也非常不理解。说实话，要赶上谁，谁能接受？自己状态自己最清楚。去年是2、3、4名的状态，那么今年状态比去年有进步，怎么就变成第9了呢？对于这个比赛结果，老严呢确实有点接受不了。但是比赛他已经过去了，这事儿他只能是翻篇儿啊。而裁判给出的理由说，哎，这个严守明在台上显得非常虚弱，这是什么理由？虚不虚弱跟这个裁判有什么关系？看的是形态呀，只要选手在台上没晕倒，例行的造型都做完了，那不就完了？严守明的状态咱们已经不用说了，看直播的，包括看这高清后来照片，老严的状态这次还是可以的，是吧？不水不糊啊，虽然某些肌肉形态不能说完美，但是也不至于沦落到第9名啊。当严守明拿到这个号36号的时候，我心里咯噔一下。按照号运学来说，3+6它等于9，那么3×6=18，那不太可能。那6+6=36，那至少是前6名吧。所以说呢，我觉得这个名次啊给低了3名，按说至少是前6。接下来老严呢一定要调整好心态，这个事儿先翻篇。在美国接下来的 Temple Pro 还有德克萨斯 Pro， 这都是重磅比赛，少不了泰勒和史蒂文两个人的组合。调整好身体，保持微笑，继续参战职业联盟的比赛。如果说老是对状态非常好的亚洲运动员不重视的话，那以后你想想谁还跟他玩啊？他就坍塌了。今年老严的状态完胜于去年意大利弗莱克斯那场比赛，从肌肉的分离度，还有从胸肌的面积，从腿部肌肉的分离度和还有清晰度。如果说去年意大利破腹肌呢相对来说比较薄弱，那么今年呢在这腹方面有所进步。这个严守明同时也表示，这次参加芝加哥呢有点水土不服啊，带着肠胃炎上
啊上场啊，就这样，老严的状态没有出现重大失误，还是非常的平稳。整个全程来看，我没有觉得老严虚弱，我也没觉得把虚弱能当成是给选手这个第九名的理由。在个人单独展示的时候，在进行侧展的时候，腿部啊臀腿的这种分离度啊，我觉得没有去年好。转过身之后呢，看这个臀腿差距不大啊，侧面的臀还有腿后两个圆弧形呢，还是去年我觉得表现力更强。总体来说，我觉得状态不差。如果说去年呢是75分，那么今年呢就是85分。从肉量上还保持了严守明自己一个特色，肉量很大，腿部的分离度比去年有前所未有的提高。腹部前展手臂的时候，这个压腹，前边的分离度腹部还是很大。肩部的尺寸我感觉比去年也有所增加。那么这回严守明在大教练克里斯的指导下呢，这次准备还是非常充分。这次取得冠军的是埃及小伙，他叫 Foda。 我们看一下两个人个人单独展示的时候对比。那进行前展双肱二头肌的时候，严守明腿部和这个腹部胸部分离度呢惊艳度要好于 Foda。 这次 Foda 油抹的非常浅啊，不是很黑也不是很亮。那么整个前胸到腿部正面来说呢没有什么特色，侧面腿部臀部呢分离度比较高。而严守明进行背后展双肱二头肌的时候，腿臀的分离度很大啊，腿部臀部的尺寸要好于 Foda。 而 Foda 整个背部纵向的长度还有宽度还有 V 字形呢显得面积要比啊这严守明要大，但是花纹和阴影没有严守明好。侧展肱三头肌腿部还是 Foda 呢更出彩，严守明的腿部侧展啊还有一些平淡。那么这个造型两个人实力相当，而Foda整个的骨架子要比严守明的上身要大一些，整个状态分离度还有这个油彩抹的专业度来说，还是严守明更加亮眼，这是跟冠军比都有所超越的啊！你想想，那能是第九名吗？我们再看一下跟乌克兰这位大将前展双肱，乌克兰选手呢个头高骨架大，这次他的状态还是可以啊，比较的干呐、啊，分离度呢不能说最好，只能说是75分。而正展背阔肌啊，严守明动作更加标准，更漂亮。而乌克兰大家这干哈呢？这干哈呢？这是乌克兰这位选手啊，腿部光是粗了，线条有几个，但是他并不好看。侧展手臂的时候，乌克兰这个选手啊，腿部啊、臀部还是挺出彩的啊。那么接下来看一下背展双肱二头肌，那么这个造型呢，严守明显得呢，背部花纹有啊，但是呢，整个背部显得有点小。那么这个跟身高骨架的有很大关系。而乌克兰这个选手呢，背部显得很宽很厚，而且两大速都出来了啊。当然严守明也出来了，觉得这种冲击力，我感觉乌克兰选手更胜一筹。而背展双肱二两个人还是有区别，乌克兰选手选择了背展双肱二，而且把背呢稍微展了一下，以后严守明呢也可以采用这种造型。背部肌肉一加呀，虽然有花纹，但显得背部有点小。正展腿部和腹部，严守明这个造型没有失误啊，但是整个骨架的显得就没有这个欧美大将这骨架的大。这呢可能也是裁判主观视觉他一种偏好，如果偏好欧美大骨架这种选手，那么亚洲选手参赛他就不吃香。首轮叫出啊，严守明是进入了前八，站在最右边的就是老严。这个舞台灯光呢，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左右两边啊灯光稍微有点暗，那么主要聚集在中间这4-5-6位，所以说被选择站在左右两边的选手非常不吃香。你看老严实际上状态挺不错，但是在右边他显得灯光有点暗，看不出来呀。面对这种灯光角落比较暗，我们一定要小心。那么这个有可能就是啊，它是一个漏洞。那么这个时候，埃及大将 Mostafa 还在居中的位置，在这八名选手当中，老严的个头呢相对来说比较矮。如果我是裁判，如果灯光比较暗，我至少把老严放到相对来说居中的位置来比较一下嘛。那么从视频来看呢，有些动作老严是很出彩，但是呢有些动作呢老严呢并不是说很惊艳。面对其他七位大骨架的选手呢，确实压力比较大。有些选手呢在不做造型站在那儿腹肌就相当的惊艳了，分离度很高。那么这个呢他呢就是一个策略。我觉得关键啊，裁判喜不喜欢老严这个形体。但是话又说回来，传统健美无非就是肉量和状态，但是这其中身高骨架的宽度这就造就了一定的美感，所以说矮个选手在这会儿并不吃香。虽然状态和肉量有，但是在裁判眼里冲击力不大。在这个时候，严守明被换到了右二，这会儿的灯光呢相对来说亮一些，那么严守明的状态呢显得更加的惊艳。严守明屏幕右手就是埃及大将 Mostafa， 居中的埃及冠军 Foda 啊，其实让他呢有点平淡，油彩抹得很浅，基本上看不出来什么细节。就这样，他都被换到了中间，所以最后颁奖的时候，你看到乌克兰大将心里很不高兴，都表现在脸上了。而今年参赛劳模佐三的 Team 啊，这次的名次呢，只取得第三，对于他来说呢，我觉得可以歇一歇了，毕竟参赛时间太长了。如果这样下去的话，下一个打斗短的可能丢的
那接下来老岩又换到了左，那屏幕老岩左边就是我说不适合吃健美饭的斯坦。那么斯坦呢也参加过温哥华职业赛，是程一山的手下败将，这次他他妈的一举挺入前八，而且在老岩的名字上面有点想不明白，他不就是大教练 Patrick 的徒弟吗？所以为什么像这个芝加哥啊 Temple Pro 包括德克萨斯 Pro 这个水很深。就在这个时候斯坦被换到了左二，老岩被换到了左一，可以看到台上左一这个位置灯光是非常暗。再看他右边的斯坦干啥呢？这符合标准吗？在台上啊来回抹油。在这个时候啊，裁判基本上有了前四的人选，埃及小将福达、蒂姆、乌克兰大将，还有另一名选手。这回参加芝加哥职业 Pro， 埃及啊参赛的人员不少啊，各个项目都有一些人物啊。在拿号的时候，这一行人啊，埃及几名选手和教练呢都进行了合影。所以说未来呢，美国本地赛，我希望更多的中国选手呢抱团参加，这样气势上更。在前瞻腹部和腿部啊这个造型的时候啊，这个老岩这个腹部啊并不是十分出彩，我觉得跟光线呢有一定的关系。这个我们看到是另一个清晰版本，你看到很显然啊，岩守明他这边的灯光呢就突然间就暗了。实际上他正常灯光下啊，包括岩守明个人单独展示的时候，岩守明身上的油彩包括他这种状态在正常灯光下还是非常惊艳的。我个人感觉岩守明这次呢是前六的一个名次。岩守明右边的斯坦，我对他一直持保留意见，虽然呢这次他比温哥华呢他状态有所提高，但是呢他也不至于战胜守明啊。接下来又一轮叫出，老岩占据了左一的位置，看来斯坦这个选手啊在欧美的健美圈啊挺受欢迎，说明什么？我感觉啊后边的教练的关系出力了。其实正展双肱二头肌，岩守明在整个给人体现的上下身比例，还有腿部的尺寸，还有上身骨架的宽度啊，我觉得都是挺惊艳。而且上下肢这种肉量的平衡啊，要比其他选手都要强。你看看其他的有的选手胳膊很细，而岩守明上身肉量是完全匹配他腿部的肌肉。我觉得唯一的劣势就是什么呀？裁判对于个头的偏好，他喜欢欧美大骨架选手，对于亚洲肉量足的小骨架选手，而且个头不高的选手，我觉得他有一定的偏见。他承不承认我就有这种感觉。有的观众表示这回李成哲也翻车了，之前呢你大麦哥就表示过岩守明战胜李成哲根本就不用想，这回男子健体不是赛迪克也翻车了。所以芝加哥这个比赛挺有意思啊，很多之前呢赛前期望比较高的选手这回都完蛋了。在这轮当中啊，腿部出彩的我觉得就老岩一个人，在腿侧面老岩也挺出彩啊。所以说呢，他如果说埃及大将莫斯塔法他还有一定实力的话，那么老岩至少在莫斯塔法后边，也就是说啊第六名。你再看背展双肱二头肌，老岩整个背部的花纹和细节还有这种锐度明显好于其他右边的这五位选手。就有时候我就想着裁判眼睛是不是瞎了，是看花眼了，是咋的呀？有时候就不禁让观众啊想，是对不对亚洲选手他视而不见呢？说你这事儿怎么跟他说？没法说，你要跟他掰扯，你不是等着被拉黑吗？所以说遇到这种情况怎么着，微笑面对，翻篇，调整好心态，下次再战。在这组里老岩的状态实际上啊表现要比莫斯塔法我感觉要好，所以这回我感觉啊给五给六我觉得是正常的。你看老岩背部这种饱满度啊，是不是这种肉的厚度，对不对？当然老岩呢有些部分他也并不是说很完美啊，特别是他转身转身这种胸肌啊还有腹部这种组合我觉得并不是讨好。特别是胸肌面积他因为很厚很宽，他有时候甚至啊这个胸肌的这个把三角肌的这种隆起度啊它给掩盖了，但是这个也没有办法啊，只能把三角肌呢再练大一点。但是他一人呢他这身高在那摆着呢，他有自己的极限呀。做造型我发现老岩已经回避了很多自己啊比较弱势的一些形态，你说还能怎么样啊？已经是水土不服，而肚子疼，而且对不对，而且肠胃炎，你说那是不是？不管怎么说呢，这次呢在美国本地赛，在大教练大裁判史蒂文面前，我至少亮了相啊。名次给没给低你他们自己心里明白，对于很多选手参加了多少年了，参加了多少场比赛啊，这才混个脸熟，是不是？你这埃及小将第二面你就直通奥赛了，你啥意思呀？什么都是你说的，规则也是你制定的，喜好啊也得听你的，最后呢反馈你说我虚弱在台上，你这不是啊？所以你说运动员跟他掰扯有意思吗？你这一掰扯还不跟你记仇啊？所以说人呢，你这真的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呢。你看着这眼睛挺大，他心里真的心眼极小啊，你说有没有可能？我觉得可能性很大。
最后啊，前四名锁定在这四位选手当中啊。站在左二的就是我们的埃及小将福达，这几位的身高啊都差不多，也可以看出裁判的口味和偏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矮个亚洲选手肉量又足，而且状态又好，那么如何生存？你告诉我。这次芝加哥呢，很遗憾，严守明和程一山呢没有能同台啊。程一山呢是十名选手里他来个第七，严守明呢是十八名选手来个第九。那两个人都是在美国本地赛首次亮相。你仔细看背面，乌克兰选手其实还更占优势，从腿臀的尺寸到背部的宽度，这埃及小将真的是他取得冠军。我觉得这个咱们就不用说了，有自然有人生气。这次的埃及冠军呢，正面比背面要强，但是我感觉呢，如果要我给的话，这四个人啊，我可能给谁呀？我可能给乌克兰选手吧。这次我们看名次表，斯坦有所进步，从原来第八变到第六名。按说严守明应该是这次比赛第六名了，也就是说呢，程一山啊，温哥华第七，严守明芝加哥第六。由于众多选手在芝加哥现场进行了大翻车，所以这次芝加哥职业赛呢也充满了戏剧化的一些色彩，包括呢在赛前有一名选手还撒手人寰了。如果说严守明和程一山两个人真要在台上比较一下的话，我感觉呢严守明战胜程一山呢没有什么难度。如果严守明参加了温哥华职业pro，那么可能啊冠军就是守明了。从这儿我们也看出来，这职业联盟在美国他不会瞎掺和加拿大的事儿。加拿大形体联盟它是一个特殊的存在，所以说我感觉呢加拿大有一些比赛以后呢可以参加。一山和老严呢两个人实际上这两场比赛状态我觉得都还 OK 啊，都可以说是达到了85分吧，没有出现平时我们说的严重的水肿壶这种失误，没有。对两位选手两场比赛的表现，我个人呢都持肯定的态度。那接下来两个人会不会同台，我觉得可能性是很大。由于程一山呢已经报名了 Temple Pro 和德克萨斯 Pro 两场重磅比赛，那接下来呢这个啊严守明要调整一段时间的话，那么要赶上今年奥赛也可能啊会是这几场比赛之一啊。那么有观众问，程一山的守驾败将这次到底是进步还是退步了呢？从名次第八名变成第六名，我们具体看一下。从正展腹部和腿部，我们看到左边芝加哥，右边温哥华啊，这个芝加哥还是有一定进步啊，有5%的进步。侧展呢，我觉得温哥华上身肩部感觉更好啊，而腿部芝加哥我感觉更强啊。背展双弓二呢，我感觉呢芝加哥细节稍微明显一点啊，但是腿部两个场比赛差不多。背部展示两场比赛一塌糊涂，可以说看不出任何细节啊，两大素也是消失。而这次有一个最大翻车是什么呀？温哥华职业 pro 第三，这回来了个最后一名。所以说健美比赛呢就台上的几分钟啊，所以说台上的几分钟完蛋操，那你这个那严守明和斯坦比呢，背展双弓二头肌完胜啊，那还不用说吗？啊，你看这个尺寸，你再看这个细节，是不是侧展，是不是啊，腿部可能严守明稍微平淡一点，但是他只有尺寸呢。正面背部展示，我觉得啊这斯坦也就赢在了一个骨架的和他教练。所以说最后总结来说，严守明在你大麦哥心里俩字儿打前六。 I was a lonely silhouette needed somebody to show the way. Yeah, I was a heartbeat with no sound till you came around. Yeah, you showed me colors.